今天吃水果。这个不太好，再画一个。不好，要被发现了。我是猕猴桃，我是猕猴桃。小样，你在这儿了。别碰我，我是猕猴桃。我信你个鬼！我真是，别碰我！我不碰你，一会儿把你起了怎么办？我得看看哪个是吗？你瞅啥？别碰我！行，不碰你了，一会儿切你。